人气创作歌手魏佳莹现身朝觐海湾节，台下粉丝好热情，参加民众席地而坐听音乐，小丑挥舞着各种形状的泡泡，肚子饿了还有基隆在地的山海市集各摊美食，结合亲子、美食和流行音乐等元素的基隆朝觐海湾节潮音乐活动，今年在朝觐公园盛大举行，吸引许多亲子家庭与年轻族群一起来体验基隆的山海美景。我们来玩水路过的，然后就网络上看到的，一方面可以亲近海洋，享受大自然的风景，然后顺便带全家小朋友来这边参与活动。那现场有很多好玩又有趣的活动。来，朝觐海湾节！迈入第六年的朝觐海湾节，一年比一年精彩。包括市长、议长、议员等多位贵宾都来体验朝觐的海洋风情，与民众同乐。那今天看起来人也蛮不错的，感觉大家玩得很开，这就是我们基隆的一个特色。那我希望我们有海景以外，尽量填更多的亲子跟娱乐的活动，进入这些很漂亮的一些风景跟这些场域上面。所以这个是刚开始，未来希望能够在像朝觐啊、和平岛等等，办更多更有意义的活动。那我们市政府产发处也非常用心，然后特别找了40间的厂商，来让我们的这个游客有吃有玩，然后有歌可以听，然后看到我们这个绝景，就是我们朝觐公园可以说是我们全台湾数一数二的漂亮的一个美景。那我想我们市政府如果用心来举办，我们市议会一定全力来支持，让我们的市政府可以有更多的经费，让我们有更好的一个环境，那展现在我们国内外的旅客，让大家都可以知道基隆的好跟基隆的美。其实这个活动从2018年就开始了嘛，那其实选在这个朝觐公园这边附近，就是可以配合这些海洋的这个美景了。那我觉得其实基隆大概我觉得我们最引以为傲的大概就是海洋这样的景色。然后其实因为疫情也结束了，那这是疫情结束后的第一场的朝觐海湾节哦。其实我觉得基隆是一个很美的地方，如果还没有来过基隆朋友，非常欢迎夏天就是基隆最美的时刻来参加这个海湾节。你看吹着这个徐风，然后又听着音乐，然后还有好多好吃好玩的，我觉得好幸福的一个夏天跟假期。我们的朝觐海湾节一年比一年盛大，人潮一年比一年多。以我不仅是一个指导单位，甚至是一个基隆市民，我真的是觉得与有荣焉。那我们朝觐海湾节不只有音乐，有美食，有海洋生态，有海洋文化，更有各类的随意的体验活动。在这边我还是特别跟市长还有市府团队跟各位致谢。那我刚才有跟林处长说，我们明年如果可以，我们再扩大举办，好，甚至可以还有透过海风那个盛宴啊，或者是这个摄影展等等，这些我们都可以把基隆非常漂亮的一个这个区块，能够透过不同的活动形态展现在全国国民的面前。透过这个特别的活动，让朝觐公园增添更多迷人风味，让游客沉浸其中，体验基隆特色的魅力夏天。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